一只小鸟刚落到电线上，旁边就又飞来一只，这么空旷的位置不去，非要停在它的旁边，我看多半是故意的。很快第3只也落了下来，你推我嚷的叽叽喳喳，脾气都很大。越来越多的鸟停了过来，为了争夺1亩3分地，嗓子都要吵冒烟了，好不热闹。电线杆上有只大鸟，引起了小鸟们的好奇。大鸟满脸微笑，热情示好，可小鸟们似乎并不领情，乖乖地躲到了一边，交头接耳说些什么。突然大鸟飞到了中间，可就是太重了，电线都给压弯了。这下引起了小鸟们的强烈不满，生气的小鸟猛啄了一下，大鸟险些掉了下去。2只鸟露出了邪恶的笑容，开始猛啄大鸟爪子。旁边起哄的小鸟似乎是在加油呐喊，眼看大鸟快要掉下去了，其中一只发现了危机，让大家往下看，急忙叫停了那2只，看了一眼后呆住了。天上飘下大量的雨，落下来一只光溜溜的小鸟，就像没穿衣服一样。紧接着所有鸟都掉了下来，这一下可把大鸟乐得不行，一个个害羞的全都躲了起来。